就是好像要开一点灯才拍得出来，这样拍不出来。这是我们第2次来桃园复兴高义比固花园营区。那今天是12月23号，风比较大，当然属于冬天的寒冷。昨天晚上有到4度，今天早上有回温一点，大概6度7度，风很大。所以我们在打营钉跟拉营绳的部分做得比较扎实。那个枕头都掉下去。可以把压手压到那个。师傅，救我们！谢谢谢谢，感谢感谢。谢谢谢谢。啊，好，玩具啊。哎呦，还是不错的。你在没？1元，多少钱给我？来，30。又中了！哎呦，怎么都中啊！啊！哎，你多少？听到号码吗？刚还没刮完呢。希望是10。要拍一下你们的礼物，赶快！然后给那个阿姨拍。礼物。拍一下。对啊，恭喜你们！超标了，拿帮我拍一下。好，你可以帮。随机啊。先生号的时候。可以，我们2个拍一张。哦，这是模型哎，你看。对。哦，这是2个再打开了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人啊？哦，这很贵哎。
我要怎么选号码？所以7，因为我自己都没有选。随机啊。前3号的算。哎，我们两个拍一张。要开始。那个。老师，你说数字都还没出来，你知道吗？可以了吗？谢谢谢谢，感谢感谢。谢谢谢谢。啊，好。玩具啊。哎呦！运气还是不错的。6。去猜，不用你这边。丽媛，多少钱给我？来。30。又中了！哎呦，怎么都中啊！啊！哎，你多少？听到号码吗？5。刚还没刮完呢。希望是10。拍一下你们的礼物，赶快！不要给那个阿姨拍。拍一下。对啊，恭喜你们！超标了，好，你可以帮我记一下。谢谢谢谢，感谢感谢。谢谢谢谢。啊，好。玩具啊。哎呦！运气还是不错的。6。去猜，不用你这边。丽媛，多少钱给我？来。30。又中了！哎呦，怎么都中啊！啊！哎，你多少？听到号码吗？5。刚还没刮完呢。希望是10。拍一下你们的礼物，赶快！不要给那个阿姨拍。拍一下。对啊，恭喜你们！超标了，好，你可以帮。